做了个空调口。这我应该是中国第一个改的啊，是不是？还有改的吗？开拆，把这玻璃拆下来。看大地拆玻璃吗？这玻璃一下下来，无损啊，无损安，无损拆，无损安，把它安上。你一捏它就进来，把那个原厂的皮子拿下来，然后无损的再安到这个新的这个里边。OK， 车窗。完美。